式的话，跟各位讲一下啊。第一个，你要先用 test 哈，先把资料转成看到的。那怎么样把它转成看到的？其实基本的简单的 step，第一个啊，请你先把那个里面的这个什么了，里面这个生日里面的按右键要存的格式，存的格式里面的话呢，请你切到自定。那你可以看到这个自定里面哈，就会有一串这个公式。那里面的公式不管什么，反正就是把它复制起来。其实哦，主要就是你可以把这个复制之后的话，将来贴到哪里呢？贴到 format test 就可以了。但你想说老师里面是什么啊？先不管了，反正就是贴就对了。OK 哈，先不用理会它。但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可以研究一下。以后反正呢，所有格式背后都有一定的公式。如果你会写这个对应的公式，那也可以把格式给做出来。哦，只是目前我们先不去啊深究了，我们先把第一个眼前问题先解决，所以复制取消，哦，所以第一步哦，就是可以怎么样了？把这个地方滑鼠按右键，哦，然后记得自定，把这个复制起来，哦，所以第一步哈，哦，第二步的话呢，我们按确定之后，取消一下好了，哦，然后在这边哦，插入函数里面的话呢，找到什么？找到那个文字里面的 test。那一样给它几个资料，第一个的话就是 value 就这个，有没有？第二的话呢，format test 记得先前后双引号移到中间，把刚刚的东西贴上就可以了。好，那各位可以看到哦，它其实的变化呢，就是帮我把什么原来的数字转换成什么一个实际上的一串文字了。所以呢，之前是这个东西。之后的话呢，就变成你看到的东西了，有没有？就这一串，哦，一样的东西。那我们按确定之后的话呢，你会发现它带过来就是完整的年月日。但是如果我只需要这个前面两个字的话，那我们可以再怎么样？再把这个公式剪下，放到 left 就可以了。啊，或者你在外面包 left 刮胡也可以啦。我习惯是把这个公式剪下来，不包含等号。再插入一个 left，所以一样呢，就是刚刚我们用 left，然后 left 的话就是把刚刚的资料贴到 test 里面去，然后取几个字，取两，number choice，number 就是数量哈，choice 是字元，几个字啊，白话意思是几个字，两个字。好，那这个时候按确定之后的话，你会发现呢，它就帮我取到我要的，向下填满，这样就 OK 的。但是啊，跟各位讲一下哦，这边还有一个非常容易遇到的问题，什么问题？有没有发现哈？虽然它是一个数字，但是它现在是靠左还是靠右？所以要跟各位讲哈，以后呢，如果你看到数字靠左的话，那它一定是文字。OK，那如果你将来如果用文字去做统计的话，是一定行不通的。OK，所以哦，之后如果我要用枢纽分析表，然后要算几年次的话，几年次是一个数字，但是你给它文字，它会看不懂，所以它没办法帮你群组，所以怎么办呢？必须还在做一件事，把文字转换为数字。那文字转数字应该用哪一个函数呢？哦，其实如果你不知道的话，你可以在旁边插入函数。答案就在文字类里面，一定有。所以我不是跟各位讲说，啊，你有空的话哦，可以把到底每一个函数什么用途，每个函数什么用途哦，可以稍微看一下，哦，你就知道答案了。不过刚好它在最后一个 value，所以如果你刚好有看到，有没有？它就告诉你嘛，将什么呢？文字资料转换为数字资料啊。所以哦，很简单，你就在外面包个 value。它就帮你把它转成数字了，啊，这个 value 很重要哦，因为我发现很多人哦遇到的问题都是形态搞不清楚，因需要数字它给文字，需要文字给数字，那两边当然不 match 啊，所以两边这样用 value 函数查询，哎，请问为什么查不到？明明就是有，为什么查不到？哦，因为哦你的形态两边呢，哎，不统一啦，所以呢，如果你两边都是数字，那一定可以 match 的。啊，因为这个也是我还蛮常遇到这个学生常常问的问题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怎么样？把这个外面包一个 value，所以你可以再剪下，把公式哦选取剪下，再插入刚刚我们用过的、最近使用过的，哎，不，好，我刚刚没用哈，
一样文字啦，文字最后一个 value， 然后把公式贴上去就可以了，有没有？它就把70变成70的数字，有没有？文字变数字，按确定。有没有发现？它马上就靠右对齐了。所以有些时候啦，哈，当然你假设这些比较细微的地方哈，你都有注意到的话，我是觉得你在使用这个工具哈，就不太会有一些奇奇怪怪的问题，因为其实这些问题都是学生问我的。我说啊，奇怪，明明这边就是这样，你刚刚没看出来啊？没有，我没有特别注意靠左还靠右，反正有资料就好了，对不对？资料出来就好，管它靠左还靠右，有什么关系吗？对不对哈？就像大家捷运一定要靠左还靠右，最近在讨论嘛，然后那个最近好像某位市长就说哈，如果是直接就靠右的，那一定是天龙国的人，那就会被骂了，不知道哦，反正。类似像这种，不过你到东京好像就要靠左，哦，到大阪你要靠右，所以你要分清楚。有时候到东京的时候，你会，也不是都日本嘛，哦，不过你会发现两边关东跟关西他们的习惯又不同，哦，所以说，好 ，OK， 所以呢，我们把这个地方加个 value 之后向下填满，然后再来的话呢，把它拉过来，其实就 OK 了。那再来的话，如果我要统计什么？到底哈，这些会员里面呢，到底几年次的人最多的话，那其实你可以怎么，再插入什么呢？不过你可能要把这两列删掉，因为其实枢纽分析表哈不太接受非正规的资料格式，所以呢，我们可能要把上面这个删掉。再来呢，插入枢纽分析表，选到这个范围之后的话，直接把年次的数量哈，分别计算出来，但它会加总嘛，你就把这个加总改成计数，算几个，因为它下来如果是数字，它就自动加总。可是我不是要它的那个数字，我是要算它的数量，几个人嘛，哦，几个人，所以你可以把这边改成所谓的计数。那最后呢，当然这边的话，因为我要五年级生、六年级生，那当然你要群组，所以最后按右键，可以再把它怎么组成群组。有没有？那群组的话呢？当然我看一下这个排列一下，你可以把它排序一下。资料里面 A 到 Z 好了，好像五年级生六年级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按右键群组一下，把这个开始的位置，这边开始是50哈，从50年次一直到应该是79吧，哈 ，OK， 就是567。间距的话呢，应该是50到59嘛，那就十个，哦，有没有十个为一个 group， 按确定。你有没有发现，这时候呢，五年级生哦两个，六年级生41，七年级生最多，好吧？然后呢，还可以在什么，在这边画个图好了，在分析里面的话哈，假设数量啊，最简单就这个啦，或者你可以画个圆形图嘛。可以把那个比例算出来，把哪个比例最多，哦 ，OK， 或者你可以画一个什么直条图，那个马上可以知道占比最高的，甚至你可以把这一块哈，按右键新增一个什么，新增一个图说文字好了，这边就出现了，七年级生、五年级生、六年级生，甚至你可以把那个最大一块把它拉出来，哦，然后在上面呢再把标题改一下。改成什么呢？会员，年次占比有没有？马上就清楚了。老板一看，老板要什么资料啊？老板图给你，他哦，好，太好了，啊，如果你丢一个什么，丢一个这个资料给他，他一定会，你 Q 这个干嘛？对不对哈？我是要看很清楚的，因为老板没有时间，而且通常老板都没有很聪明。老板啊，我不好意思哦，我自己也当过老板的哦，所以我当老板的时候脑筋都不会很聪明哦，卸下来职务之后，脑筋就变清楚了。哦，没有，开玩笑的。好，所以这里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个给做出我们要的结果。OK 哈，大概长这样的。好，这个标题自己再加一下。啊，特别注意哦，我再把重点跟各位说明一下。一，请你用 test 哈，做出那个。刚刚的这个公式，
里面的话除了有 test 之外哈，还有 left 有 value， 这个可能比较长一点点哈。第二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用，记得删除上面两列之后，插入这个枢纽分析表，啊，然后呢，记得直接把这个年次拉到列，年次拉到值，点这个箭头之后，把这边改成计数，然后呢，按一下啊，这个地方按右键哦，在 A4 上面按右键，这边有个组成群组，你就把群组哦改成你要的那个范围，哎，它就帮你 group 起来了。对吧？其实还蛮方便的。如果你假设，你不会这个方法，我是觉得可能就很麻烦了。OK， 那会当然你会觉得哇，马上有个结果了哦。那画面先还给各位哈，试一下。哦，试试看这个部分哦。那我们衍生了哈，等于是说又加上了所谓的那个test， 然后加一个 left 函数在外面包 value， 那。特别又强调哈，那个资料形态的重要，尤其是文字跟数字哈，在 Excel 里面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。那文字跟数字这个形态啊，如果假设你没有特别注意的话，那很容易造成你将来要找资料会找不到的这个问题发生。OK 哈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做完之后啊，再利用所谓的枢纽分析表，做出这个枢纽分析的群组。那当然我们有用到一个所谓的群组的概念啊，把那个50年次到79年次啊，那最后的话再插入一个所谓的那个枢纽分析图啊，你可以从那个在那个什么枢纽分析表工具里面就有枢纽分析图，那可以马上画出你要的这个图表出来啊。